喝茶。谢谢。幸福成家，和乐安康。谢谢你这段日子信任我，然后也愿意跟我走下半生，然后以后我们一定会幸福。再做一些些，太幸福了！我来祝福你们，幸福美满。今天是你们大喜的日子，以后大家互相信任，互相扶持，恭喜你们。谢谢你们的照顾，然后养育，能够当你们的女儿。我觉得很幸福。今天我要结婚了，希望今天会是你们回想起来很开心，然后很骄傲的日子。希望你们可以健康平安，然后，也谢谢你们的祝福。我们会努力跟之佑，一起组一个很好的家庭。谢谢你们。这票给你，对不对？谢谢你在2022年7月30号大稻埕烟火节的那个晚上，愿意答应我的告白，然后我们才能够走到今天。未来相信我们一定会是一个很可爱，然后很幸福的一个家庭。